大家好，欢迎参加 HSK 2级考试。大家好，欢迎参加 HSK 2级考试。大家好，欢迎参加 HSK 2级考试。HSK 2级听力考试分4部分，共35题。请大家注意，听力考试现在开始。第一部分，一共10个题，每题听2次。例如，我们家有3个人。我们家有3个人。我每天坐公共汽车去上班。我每天坐公共汽车去上班。现在开始第1题。1. 这本书真的很好看。这本书真的很好看。2. 杯子里没有水。杯子里没有水。3. 它在那儿，你看见了吗？它在那儿，你看见了吗？4. 猫最喜欢吃鱼。猫最喜欢吃鱼。5. 走，我们打篮球去。走，我们打篮球去。6. 太好了，我现在50公斤了。太好了，我现在50公斤了。7. 你们2个，一人1个鸡蛋。你们2个，一人1个鸡蛋。8. 他今天很快乐。他今天很快乐。9. 来，喝杯牛奶吧。来，喝杯牛奶吧。10. 他在房间里睡觉呢。他在房间里睡觉呢。第2部分，一共10个题，每题听2次。例如，你喜欢什么运动？我最喜欢踢足球。你喜欢什么运动？我最喜欢踢足球。
现在开始第11到15题。11，你怎么了？没事，坐的时间太长了，有点累。11，你怎么了？没事，坐的时间太长了，有点累。12，你现在就走？是，已经9点了。从这儿到火车站，最快也要1个小时。12，你现在就走？是，已经9点了。从这儿到火车站，最快也要1个小时。13，这个电脑是新买的吗？不是，已经买了3年多了。13，这个电脑是新买的吗？不是，已经买了3年多了。14，您对我的帮助非常大，谢谢您。你太客气了。14，您对我的帮助非常大，谢谢您。你太客气了。15，我今天穿这件怎么样？可以，但是没有上次那件黑色的好。15，我今天穿这件怎么样？可以，但是没有上次那件黑色的好。现在开始第16到20题。16，真没想到，雨会下这么大。是，太冷了，我们回去吧。16，真没想到，雨会下这么大。是，太冷了，我们回去吧。17，这个是给我弟弟买的，下星期是他的生日。你买了什么？ 17，这个是给我弟弟买的，下星期是他的生日。你买了什么？18，你的小狗叫什么名字？他叫亮亮。18，你的小狗叫什么名字？他叫亮亮。19，你好，请问北京饭店怎么走？前面向右开，你就能看到了。19，你好，请问
北京饭店怎么走？前面向右开，你就能看到了。20，我做的菜怎么样？好吃，非常好。20，我做的菜怎么样？好吃，非常好。第3部分，一共10个题，每题听2次。例如，小王，这里有几个杯子，哪个是你的？左边那个红色的是我的。小王的杯子是什么颜色的？小王，这里有几个杯子，哪个是你的？左边那个红色的是我的。小王的杯子是什么颜色的？现在开始第21题。21，离机场还远吗？不远了，再有几分钟就到了。他们要去哪儿？21，离机场还远吗？不远了，再有几分钟就到了。他们要去哪儿？22，教室的门开着，但里面没有人。那他们去哪儿了？女的想知道什么？22，教室的门开着，但里面没有人。那他们去哪儿了？女的想知道什么？23，要不要我告诉你怎么做？不要，你等一下，让我再想想。男的是什么意思？23，要不要我告诉你怎么做？不要，你等一下，让我再想想。男的是什么意思？24，我们明天坐船去那儿玩儿。真的吗？我还没坐过船呢。他们明天怎么去那儿？24，我们明天坐船去那儿玩儿。真的吗？我还没坐过船呢。他们明天怎么去那儿？25，菜都做好了，叫弟弟吃饭。他正在打电话。弟弟正在做什么？25，菜都做好了，叫弟弟吃饭。他正在打电话。弟弟正在做什么
26，每天都是你送女儿去学校？不是，星期1、3、5是我丈夫送，2、4是我送。女的要送谁去学校？26，每天都是你送女儿去学校？不是，星期1、3、5是我丈夫送，2、4是我送。女的要送谁去学校？27，你哥哥的舞跳得真好。是，他从5岁开始学跳舞，已经跳了10多年了。他哥哥从小就开始学习什么？27，你哥哥的舞跳得真好。是，他从5岁开始学跳舞，已经跳了10多年了。他哥哥从小就开始学习什么？28，妈，您吃药了吗？没呢，医生说那个药要饭后吃。医生让他什么时候吃药？28，妈，您吃药了吗？没呢，医生说那个药要饭后吃。医生让他什么时候吃药？29，对不起，您说的太快，我没听懂。好，我慢点儿说。你哪个题没听懂？女的希望男的怎么样？29，对不起，您说的太快，我没听懂。好，我慢点儿说。你哪个题没听懂？女的希望男的怎么样？30，服务员，我们要2杯红茶。好的，先生，请等一下。他们最可能在哪儿？30，服务员，我们要2杯红茶。好的，先生，请等一下。他们最可能在哪儿第4部分，一共5个题，每题听2次。例如，请在这儿写您的名字。是这儿吗？不是，是这儿。好，谢谢。男的要写什么？请在这儿写您的名字。是这儿吗？不是，是这儿。好，谢谢。男的要写什么？现在开始
第31题。31，你好，多少钱一张票？ 80，我要2张。好，160。多少钱一张票？31，你好，多少钱一张票？ 80，我要2张。好，160。多少钱一张票？32，这几天没看见你来跑步，生病了，所以没出来。现在身体怎么样？好些了吗？好了，好多了。男的为什么这几天没来跑步？32，这几天没看见你来跑步，生病了，所以没出来。现在身体怎么样？好些了吗？好了，好多了。男的为什么这几天没来跑步？33，你怎么了？不高兴？我们不去北京旅游了。为什么？这2天大家都有很多事情要做，他们希望10月再说。女的最可能什么时候去旅游？33，你怎么了？不高兴？我们不去北京旅游了。为什么？这2天大家都有很多事情要做，他们希望10月再说。女的最可能什么时候去旅游？34，这几张桌子，还有那些椅子，都是去年买的，很便宜多少钱买的？ ，2000多块。那是不贵。他们觉得这些桌椅怎么样？34，这几张桌子，还有那些椅子，都是去年买的，很便宜多少钱买的？ ，2000多块。那是不贵。他们觉得这些桌椅怎么样？35，别看电视了，快去睡觉吧。等等，很快就看完了，还要多长时间？快了，20分钟。他们最可能在哪儿？35，别看电视了，快去睡觉吧。等等，很快就看完了，还要多长时间？快了，20分钟。他们最可能在哪儿
听力考试现在结束。